双人跳绳大赛，两位选手可以先上场适应一下场地。不行，这有点太滑了，哥。你起来啊！这点弄完我来，不这样。对嘛，这才是体育生的精神。来，你先来。永不服输，不惧困难。对一个跳绳，再试一下。来，踢开的吧，踢开的，太滑了。看我的吧。哟，你能行？我跟你讲，跳绳冠军，我看看来。像呢，你搁我这儿。行，你看，人真行。哟，厉害呀！出腿了，忍住别说。牛不牛？真的假的呀？啊，厉不厉害？你来。我试试啊，但是我看了个差不多大概啊，没问题，模仿能力强，绝对没有。天生的来。对，跳绳这个还是很简单的。就是啊，走了啊，走，稳住，单脚双脚，没错。哇，稳住核心。我回去了。回哪儿去啊？你在给我刷九节鞭呢你？不行，太热了。那啥，把窗户关上，咱开着空调。等会儿再关，太闷得慌。没事，这是我刚已经换新的海信新风空调小氧吧 X3，补充新风净化，温窗不闷不说，还能安静，吹出来的风干干净净，而且省电，一天不到2块5。热身环节到此结束，双人跳绳正式开始 ，OK 吧？来，以为我真的不会跳吗？看到这儿的都有眼福了，眼福了，看好了。